我居然用一些废木头做了一幅神奇的光影画。最近在网上看到这幅光影画，它由国外艺术家 J.P. 冈塞尔维斯创作，通过巧妙摆放木质元素，让影子化作破空而出的飞鸟，实在太有创意了。正好做手工，剩下了不少废木料，我想挑战自己动手把它做出来。在网上定制了一些厚度为 1.5 厘米的松木板，再用角码把它们逐一组装在一起，搭出光影画所需的画框。背面我预留了一些空间，方便走电源线和配件，这样一个边长为83厘米的正方形框架就轻松拼好了。为了让影子投射出来更加清晰，原木漆将它通体刷成了白色，还能避免木质画框受潮发霉，也更加美观。之后用手电钻在正中间开个小洞，装上灯座，拧上半电镀灯泡，打开电源，放上废木头就能投射出影子了。但是这个投射角度有问题，影子太长，所以我换了一个高点的灯座，这样近处的影子就能完整的投射到背板上。接下来我拿出了投影仪，在画框上投射出飞鸟的造型，再用铅笔描出它的轮廓，这样即使没有绘画功底的我，也能轻松画出想要的图案了。你还真是个天才！下面拿出我一直没舍得丢的废木料，从中挑选一些可用的木头，放到画框里，尝试让投射出的影子与之前描出的轮廓重合，然后给木头表面打磨光滑，再用胶水粘在所需的位置上。就这么简单，我们已经迈出了成功的第一步。如果影子无法完全重合，就用铅笔大致描一下形状，再用刀给它修整一下，轮廓仅为参考，大致差不多就可以了。也可以反复比对修整，直到得到满意的影子。此方法我们只需不断的尝试、调整、打磨、固定，如此往复，渐渐的影子就能连成一片，描绘出既定的轮廓。不积跬步，无以至千里。秉持着愚公移山的精神，我又从白天干到了黑夜。随着黑夜的降临，投射出的影子勾勒出的形状也愈发的清晰明朗。鸟爪的形状我看和牙线挺像，就依葫芦画瓢裁了一块，也算是成功的画鸟点爪了。再随机找一些小的碎木料，将空隙填满，点缀装饰一下。最后装上遥控开关，擦去铅笔描绘的痕迹。当轮廓彻底消失的时候，飞鸟也终于摆脱束缚，破空而出。